北部地区在基隆、桃园、新竹是多云短暂雨的情形，最低温21度，最高温30度。中部地区最低温22度，最高温31度。南部地区多云到晴的天气，最低温22度，最高温32度。东部地区多云短暂雨，最低温21度，最高温31度。外岛地区最低温17度，最高温28度。